家好，今天给大家科普一下瑞面膜金色、银色的区别。瑞面膜来自泰国的品牌，分为金色、银色两种类型。金色呢，主打是护肤的功效，同时还可以修复痘痘和痘印，淡化色斑和细纹，起到提拉紧致肌肤的作用。银色呢，主打清洁补水，收缩毛孔，提亮肤色，抗皱晒后修复。还有就是金色面膜精华液里会有金箔，银色的面膜里面是没有的哟。所以金色面膜的精华液要比银色面膜的精华液要粘稠一些。